一个圆圆的小脑袋，放上可爱的红鼻子，鼻子旁边呢，两条弯弯的曲线，两个黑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紧紧密布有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神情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，一起来吧，微笑地迎着困难，小小的我们也能战胜黑暗。身边围绕着小伙伴，让我不再孤单。一起来吧，勇敢地自由飞翔，小小的正义也会充满力量。我就是无敌的乐乐侠，永远不会害怕，向快乐飞翔。清楚规则吗？我喊完命令转身，我看见谁动谁就出局。不用解释，都知道，摸到大树就算赢。那开始咯，一二三，木魔耳。不要被抓到，不要被抓到。一二三，多多少少，木魔耳上。想什么？不要被抓到！多多少少，你们出局。乐乐，你也出局。去！不要被抓到！不要被抓到！3-0，我们赢了！我赢了！接受惩罚吧，原地陀螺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别得意，这次我一定会赢的。可惜这次轮到你当鬼了。一二三，木耳，不要被抓到。多多，我出局了。多多给木头了。一二三，木木耳。不变木头怎么叫木木耳呢？你们说是吧，小老鼠们。哭了，别惊讶，我只是想和你们来一局游戏。想当年我可是一等一的高手啊。你们都出局。当年我打变装员无敌手，没有任何一个摩尔能够在我当鬼的回合内获胜。哎，谁知那些臭小鬼居然因此排斥我。从此我便再也没有玩过这个游戏。谁让你说来的？你不懂我的厉害，来陪我玩一局，赢了我就放过这个小胖子。要是输了呢？那就和他一样。哥哥，胆小鬼，你们呐，跑还是留下？
苦拉，我来陪你玩。我，送我一个。可是我，嘻嘻。有勇气不代表你能赢。骰子，你也去。游戏开始。看你们那紧张劲儿啊！开始喽，一、二、三，谁交给我，大家往前冲！嘿！弹一弹是不是很舒服啊？后边还有更好玩的哦！乐乐，这次我去。不要被抓到！哎，小小的教训，再往前跑真的会瘦哦。这样拖下去不是办法。地上到处是陷阱，走不动。平衡，还有。我有办法。一二三，木摩尔，不要被抓到。哎。一二三，木摩尔，不要被抓到。一二三，算了，你这个废物扛不住。波库拉，波库拉，黑魔法荆棘阵。虽然不知道你怎么过来的，不过再往前一步就等着被缠住吧。骰子，等会儿你别去打架，自己飞过来。你动了啊？骰子动了。我什么都没看见。一二三，木摩尔。加油啊！拉不动了。我们才不会认输呢。不不，不要被抓！抓什么呢？抓！快飞吧！啦啦啦！很近，加油！我们会加油的。这次啊，可是加了很多油。一二三，马上！你动了？那又怎么样？骰子！啊！这个游戏我。
蔬果怎么可以这样？我赢了！你们干嘛？乐乐，乐乐，真好！我也来！压死我了！耶！我恨木木儿，恨！摩尔庄园大电影三来了，2014年暑假上映。更多精彩，更多感动，请在摩尔庄园大电影三。秋千摇摆，我们在微笑，蒲公英花轻轻飞舞，点点融化了麦田的味道，轻唱着熟悉的旋律，坐在乡间小路上，七色晚霞如幸福的轨道，勇敢快乐去寻找，展开梦想的翅膀，手牵手努力的飞翔。摩尔迷们，2014年暑期我们不见不散。